3月21日，向佐一家五口外出游玩的画面在网上曝光。当天，向华强、陈岚夫妇也有现身，三代同框，画面温馨。陈岚和向华强先到饭店，陈岚很有大姐大的气场，但在向佐带着妻女到场后，她就立刻变成了和蔼可亲的奶奶，满脸笑容。随后又主动从向佐的怀里接过孙女，自己抱着孩子进入饭店，看得出来对孙女非常疼爱。吃完饭后，他们一家五口去公园玩耍散步，向佐还抱着女儿在地上打滚，仿佛自己也回到了童年时期，比女儿还要幼稚。向华强和陈岚则在旁边给孙女录像，完全就是普通老人家在享受天伦之乐的模样。郭碧婷则素颜出镜，身形有些圆润，不知道是不是衣服宽松的原因，她的小腹凸起明显，而且坐下时的动作不是很顺利，疑似是怀上二胎了。婚后郭碧婷和向佐感情很好，两人当晚还一起去逛街，十指紧扣当街玩亲亲，十分甜蜜。最后也祝他们一家永远幸福。